这名工人仅仅打了几个嗝，就被旁边的医生断定有癌症，这操作也太神了吧。这具体什么情况？肖恩一大早来上班，发现清洁工老王一边擦玻璃一边打嗝，还揉着胸口。肖恩开始给他数一个两个三个，他十分钟打了十七个嗝，肖恩断定他一定有问题。肖恩把这个重大发现告诉了旁边的尼尔，看老王他十分钟打了十七个嗝，而且他早晨吃的韭菜炒鸡蛋我已经闻出来了，更重要的是他一定有胰腺癌。尼尔听了肖恩的话当然不信，反驳道，早晨打嗝正常啊，一般都是胃酸导流，肖恩啊并不是每个人都有癌症和肿瘤。说完尼尔就要走，但肖恩又补充了一句，那他还有黄疸呢。尼尔回头看了半天表示老王的肤色正常，但肖恩啊却坚持认为老王的肤色和六个月前不一样。尼尔不想跟肖恩做口舌之争，于是让肖恩给他做肿瘤和骨盆胰腺检测，但前提是不要让老王知道原因，不能让人家虚惊一场。肖恩表示，好吧，我最近在练习撒谎，你们都说善意的谎言很重要，我也试试。肖恩和小克把老王叫到病房，老王一脸蒙圈，我去，我不就是打几个嗝吗，做这么多检查至于吗？小哥表示这是医院对员工的关爱。老王不信，肖恩来硬的，这是医院员工手册第十七节第三小节的第三条，规定员工要保证自己的健康，这是对所有的病人负责，检测费呢医院承担。听肖恩搬出了守则又不用花钱，老王这才答应。老王去做检查，肖恩的猜测竟然对了，老王得了胰腺癌。胰腺啊是人体的重要消化器官，在胃的下方，用来分泌胰液和胰岛素。尼尔让肖恩低调点去告诉老王病情，老王正在蹲地，肖恩呢想把老王叫到没人的地方，老王却非要在这儿刨根问底。肖恩忍不了了，大声说，你马上就要挂了，最多活一年，你要不要跟我来吧。老王这才答应。老王叫来自己的一家人，肖恩告诉他们老王得了胰腺癌，目前的手术方案是切除胰腺，重建老王的内部器官，手术很复杂也有风险，手术顺利的话他能多活几十年，不顺利的话手术中有死亡的风险，如果放弃手术就这么待着，老王只能活一年。老王的大女儿当时就表态，老爸做手术吧，老王却犹豫不决，只能让全家决定。下班了，肖恩看到老王在会议室祈祷，肖恩表示，抱歉，我在打听说你活不长了，是我太冒失了，我分不清什么时候应该撒谎。老王语重心长地表示，没关系，肖恩，说真话总是好的，但有时啊当真相无法帮助别人的时候，那就该撒个谎了。肖恩问老王是否要做手术，老王表示家人都想让自己做，但自己却不愿意，但他会听家人的话。就这样，老王的手术开始了，尼尔主刀，肖恩和小克辅助，开腹、引流、电刀和抽吸，一系列的操作轮流进行。老王年老体弱，肖恩呢提前开启了大招死神退位，确保老王性命无忧。经过努力，终于把胰腺切了下来，手术完毕。肖恩通知家属手术很顺利，家人幸福地抱作一团。其实肖恩还想说手术后的并发症更可怕，但被小克阻止了。果不其然，三小时后老王又被送上了手术台，老王心脏骤停，体内大出血。尼尔、肖恩和小克开始抢救，腹腔里都是血，不断地缝合出血口，但新的出血口不断，经过十几次的缝合抽吸但也无济于事。无奈肖恩的大招死神退位技能冷却中，老王就这么撒手人寰了。小克和肖恩去通知家属，很遗憾老王手术中去世了，他十二指肠动脉破裂，我们尽了最大的努力。这时老王的家人竟然互相埋怨了起来，弟弟指责都是姐姐的错，非要让老爸做手术，而姐姐表示这手术老妈也同意了，我们大家一起害死了老爸。在大家都纠结时， It's not true. Paul wanted this surgery. He told me he wanted this surgery.肖恩挺身而出，他说，不是老王自己想做手术，他之前跟我说过。肖恩短短一句话顿时揭开了一家人的心结，大家抱成了一团。出去后小哥问肖恩，老王真的这样说过吗？肖恩表示，不，我说谎了，老王其实不想做手术，但老王对我说过，有时当真相无法帮助别人的时候，那就该撒个谎。肖恩这个谎无疑拯救了老王的一家。在肖恩救治老王的同时，医院来了一名特殊的病人，究竟是什么仇什么怨，一名少女竟然被割裂。
残忍地被割下私密部位。这种现象在非洲比较多。利姆医生一检查吓了一跳，简直惨不忍睹。利姆一再追问是谁干的，女孩才不情愿说了出来，在自己两岁时就被家人绑了起来做了割礼。她只求利姆帮她整形，利姆答应了，但朴医生和雷兹却持有异议，做这种手术必须家长同意，但家长呢有虐待儿童的行为，理论上应该报警，但这样女孩就做不成手术了。朴医生又发现女孩的身份信息造假，做手术违反了医院的规定，但利姆医生坚决表示为了女孩的未来，这手术必须做，并且明天上午做完手术，下午下学时间6点送女孩回家，让她家人也不知道。如果有部门查，我们可以解释女孩没有超过上报时间规定的36小时，女孩就不见了，没法上报。手术按照计划进行，手术顺利，但女孩醒来后却发现伤口出了奇的疼，赶紧打镇痛剂，看来女孩是回不了家了。事情瞒不住了，利姆只能告诉院长安德鲁斯。安德鲁斯叫来女孩的家人以及儿童保护组织，在法律面前父母终于交代了，他们这个家族世世代代的女子都要被进行割礼，非常的残忍，女孩的老妈也是如此。利姆表示女孩手术后疼得厉害，说明神经末梢还有知觉，可以把女孩恢复成正常的女性，这样以后结婚了也会有开车的幸福感。但家人却不同意，家人觉得利姆多管闲事，毕竟祖宗传下来的规矩不能在自己这代人断掉，现在只有去问女孩的意愿。女孩醒来后看到家人都在，有点害怕，利姆告诉女孩有希望修复割礼，让女孩成为正常人，但女孩却怕疼，表示把她全割掉算了，这就让利姆很无奈。深夜利姆又去找女孩，他们谈了很久，女孩终于同意了手术，有儿童保护组织在，女孩的父母也不能干扰。经过儿童保护组织的劝说，手术再次进行，从女孩脸上取了一片组织移植到割礼的地方，手术大获成功，家人也很高兴，父亲厚着脸皮还想和利姆握手，利姆根本不屑。利姆医生拯救了女孩的未来，希望家族这样的陋习不要再延续下去。另一边，肖恩的前女友莉亚住在了肖恩家，肖恩甚至不愿意回家了，莉亚去医院找肖恩，肖恩呢也不理他，小哥鼓励肖恩说出心里所想，肖恩终于和莉亚坦白，每次回家看到他送的棒球都会想起莉亚，但球在这儿，人却不在，这是一种对自己精神上的折磨，就比如现在你来了，过几天你又要走，又会伤害我一次。肖恩希望莉亚彻底离开自己，说完肖恩离开了家。另一边，老院长小格开始做脑瘤切除术。本期完，本期是梁一第二季的第二集，本期问题大家说一个治疗打嗝的好办法，发到评论区哦。总有人说小学生才做选择，其实啊，人生到处都是选择题，比如老王做手术有希望能治好，不做手术呢只能活一年，但手术又有风险，这就很难选择，而医生也有选择，也许开始就选择给老王保守治疗，老王能多活一段时间，但这些选择题谁都不知道正确的答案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就到这了，梁一系列会经常更新，喜欢不乐视频的点关注订阅，点赞评论收藏转发哦，尤其是铁粉连点收藏和转发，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。